在稍早的时候，全台各县市都已经宣布放台风假了。不过，大家好奇的是，没有被列入警戒区的北基桃也停班停课，其中到底是什么原因？新北市长侯友宜就在脸书上透露，新北市在今天深夜可能就会纳入海警范围，在明天清晨就会纳入陆警范围，所以预计在明天的深夜到后天的白天，受到山图儿台风的影响会是最剧烈的。而台北市长蒋万安的部分也说了，这台风龟速移动，外围环流将会逐渐影响到北台湾，因为考量到基北桃共同生活圈上班跟就学的通勤安全，所以这4位首长他们是取得了共识，在明天是暂停上班上课1天。